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自然牙医林彦章的自愈力教室。今天我们要来谈论的主题是打鼾与睡眠呼吸中止。这两个问题在台湾可以说是相当普遍。根据睡眠医学学会统计，国内有将近70%的人有打鼾问题，而当中又有50%人患有睡眠呼吸中止。有打鼾与睡眠呼吸中止的人会有哪些症状呢？首先，晚上睡眠会先受打扰，变得难入睡、频醒、多梦浅眠。白天也会因为睡眠品质太差而总是觉得睡不饱，结果长期下来注意力越来越不集中，工作学习的表现也逐渐下降。究竟人为什么会打鼾与呼吸中止？而打鼾与睡眠呼吸中止又是怎样形成的呢？让我们观看以下这支短片。看到这边，许多人一定会问，那我到底该怎么办呢？有哪些治疗方法可以选择？就目前来说，主要有4个治疗途径。第一个是手术，也就是透过干预性的方式，将阻塞呼吸道的软组织，如舌根、鼻息肉、悬雍垂等部位进行切除、电烧等处理。第二个是呼吸器，依靠空气加压或者是真空吸附口部来打通呼吸道。第三个呢是止鼾牙套，利用物理性的力量畅通呼吸，有不同的结构设计。目前比较新的研发是一款专门针对舌头做肌力训练的压舌牙套。最后一个或许是最根本的方法，就是从呼吸矫正与呼吸复健做起。其实追根究底，打鼾与呼吸中止的根源是错误的呼吸习惯，而导致整个呼吸机能的失调和衰退。因此，无论是采取上述哪一种治疗方法，都应该额外加入呼吸复健的辅助，才能真正恢复健康哦。今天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。有问题欢迎底下留言，林彦章医师会一一为大家解答。想进一步做健康咨询或取得更多资讯，欢迎按赞追踪我们。自然牙医林彦章的自愈力教室，我们下次见喽。